姜母蟹，今天再安排一个超大个姜母蟹，嘿嘿，哎呀，看看，哇，哎呀，今天先抠蟹盖，我先抠蟹盖啊。蟹心太寒，不要吃。蟹尾，蟹尾，味儿不错呀。哎呦，想展示一下子了，嗯，好吃。姜母蟹。这是为谁？哎呦我天哪，累死我了。